朋友们，大家好！最近新品有点多，所以咱们的开箱自然也就多了起来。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开箱是来自水月宇的最新产品 Amateur Art 24，这是一款纯动铁的耳塞，单边配置了24颗动铁单元。其实我一开始看到 Amateur Art 24的这个图文的时候啊，我是被愣了一下，因为单边24颗单元虽然在技术上面是有一定的复杂度的，怎么把这么多单元的相位对齐，这对于品牌来说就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但是 AA24这款耳塞啊，接下来咱们就简称为 AA24了啊。AA24这款耳塞在单边配置了24颗动铁发声单元的基础之上，使用了其中的16颗来做低音。我在图文详情看到这一点的时候，我以为水月宇在这里的描述是不是出现了错误？因为单边16颗单元用来做低音，这是不是标注错了？而是两边一共16颗来做低音，等于说单边8颗单元来做低音，对吧？8个单元做中音，8个单元做高音。那这个从情理上啊，或者说从旋长的调音角度来说啊，这都是非常正常也非常正确的一件事情。但是在我跟水月宇求证了之后，我发现原来是我错了。水月宇真的是在 AA24这款耳塞上配置了单边16颗动铁单元，用来做低音部分。那这个可以说是让水月宇从此以后摘掉了没有低频的帽子。因为一直以来啊，无论是贴吧论坛还是社群，很多朋友都说水月宇没有低频啊，听起来就是没有什么人味儿。这种我们如果简单的理解，那就是声音相对直白，或者说直接，听起来更偏重音乐的素质，而不是偏重音乐的乐感。所以水月宇之前的耳塞在声音的血肉感这方面，我认为做的是有那么一点缺失的。不过咱们之前开过一个叫原点的耳塞，那是一颗双动圈的嘛，那款耳塞已经让水月宇摘掉了没有低频的这个帽子了。那这一次的 AA24能不能够让水月宇的调音蜕变，或者说升级到一个全新的方向？接下来就随着咱们的开箱跟大家好好说一下。顺便试听一下，看看这个低音到底有多猛。首先是这个包装，大家可以在包装上看到有一些二次元的角色，然后背面的话是产品的一些基本参数以及频响图。我们首先先简单过一下参数，在主杠方面是 5.8 欧，正负 15%， 灵敏度达到了119。那这个数值也就是 5.8 欧配合119灵敏度的这个数值，让 AA24这款耳塞对于前端在推力方面几乎没有什么要求的。我认为您可能更多的要从音色方面入手，挑选一款合适的播放器啊，或者说尾巴，对吧？目前尾巴的推力啊，推动 5.8 欧加119灵敏度的耳塞已经不存在任何压力了，只是在音色方面您需要适当注意一下。如果说您喜欢水月宇一以贯之的这个调音理念的话，那么水解3这个尾巴我认为就非常的合适了。等一下的试听我也会用水解3来进行一个组合搭配，看看效果怎么样。因为之前用水解3去推那个原点啊，明显就是比其他就是2000啊，或者说3000啊，乃至更贵的尾巴、更贵的播放器，效果都要来得更好。这一点非常奇怪，大概率啊，水月宇在调试自己耳机的时候是使用水解3来作为前端去进行一个组合搭配的。在开箱之前，咱们简单的过一下纯动铁耳塞的这个历史，咱们挑几个比较经典的型号来跟大家简单说一下。这几个型号也是我自己玩过的。首先我自己的第一副入门 HiFi 耳塞就是来自威斯顿的 UM1。UM1 的话只配备了一个动铁单元，但是声音的解析度以及佩戴感，我认为是放到现在来说也不过时的一款产品。如果说您喜欢听动铁耳塞的话，UM1是一款不可错过的产品，非常适合用来做睡觉塞，配合海绵套之后，几乎可以达到无感佩戴。然后第二个经典的动铁耳塞就是大名鼎鼎的小四了 ，ER4P、ER4B、ER4S， 然后到现在是发展为了 ES-SR 以及 ER4XR， 两款只是在低音方面有点区别。像之前的 ER4P 的话，注意是 P 是不如今天的两款新小四的，但是如果说是推好的上了耳放之后的 ER4B， 那么比今天的两款小四，我认为在潜力方面还是有所胜出的。然后第三个品牌就是舒尔的 15C， 这款耳塞只用了2个动铁，但是这款耳塞被誉为是男神读物。您如果说拿来听张学友这种的话，那在2006年，也就是20年前啊，那简直就是无敌了。而且那个年代一款耳塞就要卖到4000元左右的一个价格，大家可以感受一下4000元在2006年是什么购买力。但是舒尔就依靠本身的技术，把 15C 拔到了以前动铁耳塞所没有的一个高度，并且在低音方面有了量感了，也有了下潜了。这与之前呢，就像咱们刚刚说的 ER4 或者 UM1是截然不同的。舒尔这款耳塞有一个创新的点，就是把分频器做在了线，就是分线器这个位置。所以如果说您见过 15C 那个耳机的线的话，您会看到这里有一块电路板，这就是耳机的分频器了。这一点与现在的耳塞是不同的，因为现在的耳塞分频器啊，全部都是集成在耳机腔体内部了。然后就是 UE 了 ，UE 嘛，咱们就说一个 TF10好了，因为 TF10当年的那个销量之恐怖啊，
放到现在也是不可思议的。而且 TF10因为还伴随过一次降价，就是降到了2000元以内。作为一款3单元耳塞，TF10的实力在当年是毋庸置疑的，乃至于后面出的 U1 900，我认为在 TF10面前也讨不到太多的好处。TF10在声音上面与 E5C 强调人声的厚度、人声的距离所不一样，TF10更强调整体的氛围感，听起来的音乐临场感也会比之前所说的这些耳塞要更强。毕竟单元数量堆上去了，那么在氛围感方面肯定是比单单元结构的要来得更为出色的。只是 TF10在佩戴上面多多少少有一点反人类，因为它是斜插的，而且那个原线特别容易坏。但是无妨，并不影响 TF10成为众多朋友心目当中的一代神塞，也是无数朋友进 HiFi 这个大门的第一个耳塞。其实这其中还有很多经典的产品，只是由于咱们节目时长的关系，所以就不一一念了。比如威斯顿的 UM3X RCA W4， 舒尔的 SE846，U1 的众多定制18、11、17，还有 JH 的13、16，六四的 U12、U18， Campfire 的仙女座、猎户座、木星，以及德国英亚的 PP8、SD4S， 还有 V1 的 V17、V18、V10、V13等等一系列经典的动铁耳塞。这些经典的动铁耳塞实在是太多了，咱们就不一一跟大家去做说明了。这其中我个人比较喜欢的就是 E5C846、仙女座、UM3X RC 以及 ER4。这么一说好像都挺喜欢的，特别是像 U17 U10等等，听起来也是别有一番风味。好了，这里就不多扯了，咱们还是把目光放回到今天的主角 AA24身上。咱们刚刚回顾了这么多的经典产品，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就是这么多耳机当中，单元最多的也就6456的 U18系列18个单元，再高的就没有了。大部分品牌，也就是传统的动铁四大厂英特美、U1、威斯顿以及舒尔这些品牌的动铁数量，也仅仅维持在了个位数而已。所以大家可以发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局面，就是作为开创了动铁耳塞辉煌局面的这些传统品牌，并没有在动铁耳塞方面进一步发力，反而逐渐的这块市场被混合单元或者说平板以及传统的动圈等等这些形式给盖过去了。纯动铁耳塞在大概30年前就已经几乎陷入停滞了，因为纯动铁耳塞在低频方面的表现始终是存在一个门槛的。这里咱们再拆开一下大家都给我一些时间，不好意思，就是动铁单元为什么低频方面比较难做，就是动铁本质上面是一个小盒，如果说是一个金属盒也没有问题里面配置有线圈以及振膜，但是这个线圈以及振膜的面积，这个面积大概只有旋长动圈单元的1/10，可能更小。也正是因为这一点，因为能带动的空气比较少嘛，所以说在低频方面就比较的难做，无论是低音的下潜、深入、量感、泛音等等各方面，都是传统动铁耳塞的一个弱项。但是反过来说，动铁耳塞有弱项，那就自然有强项。纯动铁耳塞的层次感、声音的清晰度以及高频透明度，这些都是动铁耳塞一直以来的优势。只不过因为刚刚咱们说的传统的四大厂有点不做人，企业经营、研发各方面都出现了一些问题。4个厂目前只剩下一个舒尔还保持着独立运作，其他3个都卖了。而且舒尔的耳塞研发也已经是基本停滞的一个状态了。此外还有2个大厂，也就是 V1 和64都沉迷在炒冷饭当中不可自拔。所以我自己对于这些品牌也是有那么一点恨铁不成钢的意思。用一句俗话来说，那就是起了个大早，赶了个晚集。虽然咱们刚刚说的这些传统品牌如今的产品布局与市场处境多少有点令人唏嘘无论是威斯顿、舒尔还是 U1 都已经不复当年的锋芒了，但是我对于他们依然怀有由衷的敬意。因为对于咱们很多老少而言，这些品牌不仅仅是品牌了，更像是一个时代的见证者。W4R 自然舒展的声音， TF10 极具冲击力的低频， E4C 令人难忘的人声表现，以及 ER4 精准细致的乐器还原，都曾经在那个年代带给我们最纯粹的音乐感动。时间到了2026年的今天，动铁复兴的大旗被咱们中国的品牌给扛起来了，这就是水月雨了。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在如今市场对于纯动铁耳塞包容度不那么高的情况之下，水月雨能够逆势翻盘，去挑战纯动铁这一经典结构，但是又在这个结构的基础上面玩出了新的花样。好，感谢大家听我唠叨了这么久，接下来咱们就开始开了，看看里面的配件到底如何。我手头这一条是全新的，也是咱们原生态上海门店的一个样品。您如果后续有空的话，也可以到门店来实际的听一下，看看这款单边配置了24个单元的耳塞到底如何。如果说您在其他城市，也就是北京或者广州的话，如果您想试听，也可以联系咱们的店员我把那个样机发过去，您到时候试听一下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咱们中国的这个物流速度相当快。相
向下按压取出耳机，看一下怎么摁，啥意思？按压取出耳机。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写着向下按压取出耳机，而且还有个箭头嘛，往下。那这摁啥呢？这个包装设计让我有些摸不着头脑。咱们就这样提上来嘛，得了。然后从下面往上顶一下，耳机就出来了。哦，我大概明白了。它这里向下按压不是包装向下按压的意思，而是当拎出来第一步之后，把耳机往下压。这样，首先咱们可以看到这个耳机的面板哦，面板上面与以往一样，也是有这个膜进行一层覆盖的。咱们把它撕了，看看颜值怎么样。这块面板的材料啊是金属合金，然后表面采用了一种工艺叫做冰花。根据官方的一个宣称，这个工艺可以在使用了2年、3年，或者说更长的一个时间内，都可以保持冰花的这个质感。那这一方面就让咱们拭目以待。耳机腔体方面的话是正常的一个透明树脂，并且这个透明树脂我感觉还不错，因为咱们可以看到这个透光度嘛，可以清楚的数里面的单元，这就像一个发动机的活塞一样，可以清楚的透过这个外壳看到里面的单元。哇，这一点其实有助于咱们开脑放的。等一下咱们佩戴到位之后，想一下这么多单元在咱们的耳边发生，这一点我认为非常有利于咱们开脑放啊。我相信这也是为什么水月雨采用了透明树脂来作为耳机腔体的一个最大原因。确实好看，确实好看。同时啊，在这个里面我们还可以看到内部的这个声学导管，也是看得非常清楚的。这里我来看一下啊，哇，好多导管啊，其中还有并联的。是的，大概看明白了。白色的这一块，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就是负责低音频段的16个动态单元，然后接下来的8个分成了4+4，也就是4个负责中高频，还有4个负责高音频段。等于说每一个频段都有专门的声学导管来将声波通过这个管子引入到咱们的耳道当中。咱们刚刚说的这8个单元，也就是中高以及高嘛，这8个单元全部都是铝镁合金的，并且从研发设计开始，水月雨就深度的参与到了这颗单元的研发工作当中，所以咱们说这8个单元是水月雨定制的也不为过。哇，这次这个配件就丰富多了，一个小盒，里面有一条线材以及4.4的一个转接头，直接拧开拔出就可以了，对，不复杂的。然后耳机端的一个线材接口是0.78，也就是 2 pin 的一个母座，咱们直接换成4.4了。大家更换这个插头的时候啊，可以看到这个帽拧开之后啊，可以在里面看到有一个小箭头，母座的箭头对准插头的箭头，插到底，然后顺时针拧紧就可以了。线材上面没有写左和右，大家适当注意一下，因为国际标准啊，永远是红色在右，左边可以是黑的、白的、蓝的都可以，但是右边的话一般都是红的，所以咱们看到这条线材有红圈的时候啊，就意味着这一端是右边了。而在耳机上面是有 L 和 R 的，咱们对准之后插入就行。哇，这个松紧程度可以比之前的水月雨耳塞松紧程度，我觉得做的都更为到位。哇，非常好，咬合力非常强啊！这个咬合力我就非常满意了，因为这意味着咱们以后频繁的更换线材，也不会让这款耳机的母座变松了。然后线材方面也有点说法，这一次的这个线材，大家看这个外皮啊是黑不溜秋的，对吧？但是柔软度还不错，并且表面也有屏蔽。线材的一个材料是19+19的组成结构，分别是19股的单晶铜以及19股的纯银，所以这条线材我认为还是挺有诚意的。透明的这个就是 UC 套了，然后这3对是海绵加硅胶混合的2种材料所设计的一个新款耳套。大家可以看到我手捏在上面，指纹都会被粘在这个耳套上。这种混合结构啊，可以同时结合2种材料的优点，也就是出色的隔音性能以及丰富的低频泛音，并且在佩戴感方面也会比传统的耳塞套要来得更加的舒适。
但是这种耳套你要注意，就是千万不要用酒精去擦，擦了之后啊，这种材料就没有记忆效应了，用的就和普通耳塞没有什么区别。所以这种耳套虽然有着众多的优点啊，但是使用寿命方面不及传统耳塞那么的耐用，这方面依据您自己的选择就可以了，毕竟原厂标配的3种，对吧？我这里先装一对普通耳套。其实我个人做这份工作最开心的就是可以拆新，并且可以第一时间听到新品。因为每一个新的耳机都会有一种新鲜的音色，听新耳机的这个过程啊，对于我来说非常的有乐趣。我在进行今天的这个开箱试听之前，我也有在贴吧啊，或者说大家谈里面看到大家对于这款耳塞的评价，90%都是持认可态度的正面评价。在如今新品层出不穷的今天，一个产品要达到这种好评率是非常非常难的，所以这也让我对这款耳塞抱有了非常高的期待。今天开箱之后没有失望，口碑这么好是有它的原因的。接下来咱们就简单的说一下 AA24 的一个声音特点。首先 AA24 有没有水月雨之前的影子，声音相对直白、相对单调的那个音色，我认为这几点在 AA24 上面都不存在。AA24 是一个热情且有活力的3频音色。某种程度上，我们说这是原点的动铁版本也未尝不可，只是原点要卖到2万元的一个售价了，而这一次只要6999，这个门槛要低了很多，毕竟只有1/3嘛。而在数字方面，我认为这是您最不需要有顾虑的一个点，在24个单元火力全开的一个基础上，在声音的信息量以及数字层面，我认为 AA24 已经超越了6999本身的这个定价，在声音的骨架或者说框架上 ，AA24 也表现得相对健康。但是我刚刚听也稍微注意到，就是在女生这一块啊，略带一点点甜美或者说柔化的特质，这一点在 AA24 上，我认为还是听得出来的。所以如果说您喜欢高音带一点点小清新风格的话，那么 AA24 我认为会是您所喜欢的那种音色。除了刚刚说的数字够强啊，3频框架 OK 啊，而重点我认为还是在于低音。说到这里，可能会有朋友要想，16个动铁单元都堆在一块，会不会造成这个低音的残响过于夸张了，或者说低音一坨听起来不清爽了？在水月雨这一个 AA24 上，虽然用了16颗动铁单元去构建低音，但是以上所说的低音的那些缺点，在这款耳塞上我没有听到。就搭配水解上而言，我认为低音在质量上已经没有太多的问题了，只是在低音的宽松度方面，没有同价位的动圈耳塞来的那么的自然，来的那么的舒展。在低音方面 ，AA24 比起传统的动圈耳塞，我认为还有进步的空间，但是已经做得非常好了。而在数字方面，传统的动圈耳塞在 AA24 面前，我认为就不够打了。所以如果说您想找一款素质够高、音色表现尽可能扎实，同时又往女生方向略微靠拢一点点的耳塞的话，那么 AA24 我认为是非常合适的一个选择。而且3频方面几乎没有什么短板。那么说了这么多好的，照例啊，咱们说一下 AA24 的选择注意点。我认为啊 ，AA24 就6999元的一个售价而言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毕竟算下来一颗单元只要100多块钱，对吧？但是您依然要注意，这是一款纯动铁耳塞，所以就像咱们刚刚说的，虽然在低音方面取得了长足的进步，但是在声音的动态以及声音的张力方面，这2个纯动铁耳塞的薄弱点方面 ，AA24 我认为还有进步的空间。虽然已经够抓耳了，但是离那种波澜壮阔的场面感而言，我认为还存在一定的距离。传统动铁耳塞在音色表现上略微有一点点脆的问题，在 AA24 上也能寻觅到一点踪影，但是我认为这一点问题不大，毕竟纯动铁耳塞就是这样的。所以如果说您追求更广阔的场面感、更壮阔的气势感，那么 AA24 可能就不是您的菜了。动圈耳塞在表达正类音乐类型的时候，会拥有更强的表现力。在我看来啊 ，AA24 就是将动铁这一发声单元给发展到了一个全新的水平，实现了纯动铁耳塞这一单元形式的一次飞跃。如果说您是一个纯动铁爱好者，不追求醇厚或者说距离感更近的人声，反而更注重声音的清晰感、3频之间的明朗度，那么这个时候我认为 AA24 是非常非常值得考虑的。好了，本期关于 AA24 的开箱就做到这里了，非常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开箱再见。